在专业制表师的世界里，提及中国制造这个标签，人们往往会联想到仿冒的手表和劣质的零件。然而当话题转向那些价格高昂到令人啧舌的专业工具时，情况或许会有所不同。作为一名经验丰富的制表师，彼得深知顶级工具的价值，也同样对其高昂的价格感到无奈。他的职业生涯中曾斥巨资购入一系列顶尖品牌的清洗机，从 LV2 到各种型号的 Alma， 每一台都价格不菲。 Let me just tell you, machines are expensive. 因此当他发现一台来自中国保健公司售价仅为2500美元的全自动清洗机时，他的专业好奇心被彻底点燃了。这个价格在动辄上万美元的专业设备市场里听起来简直像个玩笑，甚至有些预算不友好的讽刺意味。但彼得认为，如果这台机器真的能用，那2500美元无疑是一笔绝对划算的交易。带着这份审慎的期待，他决定亲自验证这台备受争议的机器，并给出一个最真实的评测。在长达2个月的时间里，彼得用这台机器完成了超过50次的手表保养服务。现在他终于准备好分享他的结论了。首先映入眼帘的是这台机器扎实的做工。彼得拍了拍机身，其稳固程度超出了他的预期，整机制造精良，细节处理得非常到位，完全不像廉价的仿制品。作为一个有严重洁癖的人，彼得甚至连机器门上的保护膜都舍不得撕掉，生怕留下指纹和划痕。启动机器的过程稍有个小插曲，他拿到的是220伏版本，需要一个转换器。不过他巧妙地将转换器隐藏在工作台下，对整体美观和操作流程几乎没有影响。按下电源，机器的触摸屏亮起，显示出当前的时间和日期，界面清晰直观。对于彼得这种经常忘记调校自己手表的人来说，这个小功能意外的实用。机器顶部的设计同样考虑周全，红色的紧急制动按钮非常醒目，旁边还有一个用于排气的风扇。为了防止灰尘，彼得细心地用塑料袋盖住了风扇口。机器的侧门由有机玻璃制成，通过一个精致的旋钮和磁铁固定，无论是内部结构还是门本身，都吸附得严丝合缝。内部的机械结构设计精巧，一个超声波清洗槽和3个额外的清洗槽排列整齐，旋转轴的做工也十分精良。尽管拥有触摸屏和复杂的电子元件，这台来自中国的机器在过去2个月里经受住了累计超过40小时高强度运行的考验。 I've probably had this machine running for well over 40 hours. You guys can't really see it on camera, so 为了让观众看得更清楚，彼得做出了一个艰难的决定，撕掉他心爱的保护膜。 isn't that so satisfying? 虽然留下的胶水印让他有些抓狂，但清晰的 LCD 屏幕终于展现在眼前。这台机器的操作逻辑非常专业，例如在开门状态下，所有移动和更换液体的功能都会被禁止。关上门后，通过触摸屏可以轻松地将清洗篮移动到任何一个槽位，方便更换清洁液。整个过程如行云流水，操作极为简便。在主设置界面，可以对机器进行全面的个性化配置。彼得的设置为总清洗时长27分钟。由于机器几乎没有附带说明书，彼得在朋友的帮助下，经过多次尝试，才找到了最适合自己的参数。用户可以自由调节旋转速度、旋转力度以及不同清洁模式的强度。彼得将他的参数设置保留下来，方便其他购买了这台机器的用户参考。干燥功能也十分强大，提供冷风、低热风和高热风等多种选择，效果堪称卓越。在时间设置上，最重要的超声波清洗环节，彼得设定了最长的时间。他经过反复测试，发现将超声波强度开到100%，能最有效地剥离零件上的顽固污垢。最有趣的是，这台机器甚至还有氛围灯功能，可以切换红、绿、蓝等不同颜色的灯光，仿佛在开一场清洗派对。尽管初见时功能繁多，但彼得表示只需花上10几分钟就能完全掌握这台机器的操作，非常简单。现在万事俱备，彼得准备向我们展示这台机器的实际清洗效果。机器附赠了一个由 ABS 塑料和金属制成的零件篮，质量上乘，可以堆叠使用。值得注意的是，机器只标配一个带盖的小零件篮，如果需要更多，则需另外购买。在放入机器前，彼得已经对所有零件进行了手工预处理，以保护清洗液并提升最终效果。他分享了一个来自老师傅的秘诀，将最重的零件篮放在最上面，最轻的放在最下面。 I mean, they don't tell you to do that. This was just something I was taught by a watchmaker, and I don't know, he's been doing it longer than I've been alive. So I've always done it that way. 这次要清洗的是一枚劳力士蓝盘前行者型的机芯零件，他们正静静地等待着脱胎换骨。彼得将零件篮稳稳地安装到旋转轴上，并确保安全卡扣完全锁定。随着他关上门，点击屏幕上的播放键，一场精密的清洁之旅正式开始。零件篮首先进入超声波槽中，高频震动激起肉眼可见的涟漪，将污垢从零件深处震出。随后，机器自动执行漂洗和甩干程序，为进入下一个清洗槽做准备。27分钟后，清洗程序结束，屏幕再次显示准备就绪。彼得小心翼翼地取出还带着余温的零件篮，结果令人惊叹。在镜头下，每一个细小的零件都洁净如新，闪烁着金属应有的光泽。
他拿起一个原本布满陈年油垢的零件，现在他已经焕然一新，每一个齿轮和孔洞都清晰可见。I do hand clean absolutely every single part before throwing it through the machine. That just saves the liquid inside. 这台机器完美地完成了它的使命。这次成功的清洗，标志着这台机器完成了它的第51次服务，一个了不起的里程碑。彼得强调，这次评测完全自费，绝非商业推广，仅仅是因为太多粉丝在后台询问这台神秘的设备。他的回答是，基于他目前的使用体验，这台机器100%物有所值。在这个价位上，你几乎找不到任何可以与之匹敌的全新自动化设备。当然，你可以选择翻新老旧的设备，但它们的效果完全无法与这台机器相提并论。对于初学者或已有经验的制表师来说，这台机器提供了一个无需花费天价就能获得顶级清洗效果的完美方案。它极大地解放了制表师的双手，让他们在清洗的同时能处理其他工作。总而言之，$2500，彼得认为这是一笔地狱级的划算买卖。虽然机器的长久可靠性还有待时间检验，但经过51次连续服务和数十小时的无故障运行，它已经赢得了彼得的信任。这个来自东方的精密工具正以其出色的表现悄然改变着制表行业的传统格局。